大家好，我又来喽。是视频结尾有报价，需要的朋友请耐心看完。啥也不说，开干！漏点就是这个接头，伸缩接脱节了，给它锯开，加一个伸缩机。下面直接头是好的，就不用换了。搞好了，简单吧？准备下去咯。拉好扶手，发车了。恐高的闭一只眼睛。列车即将到站。安全到站，拜拜。